期到了。九军中尉，这家伙太狡猾了，我们怎么办？必须把他引出来。引出来？怎么引？让他开枪。我看到他了。注意隐蔽，他在移动。知道了。开枪！开枪啊！他不接了。身为帝国军人，我真为你害臊。你是个胆小鬼，懦夫！
们不是一个人。你要还在，就一定会开枪。杏花，杏花，是你吗？是你打死的鬼子吗？